我的好朋友离婚了，只给我发了两个字，离了。我思考了半天，回了三个字，还好吧。他说还好，聚散有时，各生欢喜吧。我知道他一定非常难过，但是没有放肆的哭声，只有点到即止的分寸。成年人的不开心不是掉了一根棒棒糖那么简单，它是一种持续的状态，就是有一阵儿你突然觉得好难过啊，会突然问自己怎么过成这个样子，总有这样诚实的时刻。我们软弱的像一滩泥，人生就是一场自我欺骗，最后赢的都是影后，过得不好要拍拍肩膀说其实还可以了。诚实是一种好品质，但是在过得不开心这件事上不是，我们要装，不但要对父母装，更要对自己装，痛彻心扉，要握一握拳头说一定都会好起来。为什么要那么认真地面对每次不开心呢？你都骗不过父母，你又如何能骗过自己？成年人自己要给自己拥抱，当你有力量拥抱自己的时候，你才有力量拥抱所有人。